起床了。昨天在这个位置扎营的话非常好，这没有太阳，没有晒到我。其实今天早上的话出了一点太阳，不过现在的话已经是在下雨，现在也刮很大的风。我天，风有点大。我现在位置是在河南的洛阳，洛阳市这个地方的话我特别熟悉，比如说洛阳的龙门石窟啊，洛阳的王城公园呐之类的这些地方，我特别熟悉，因为10几年前我就来过，在这个地方的话待了特别久吧，这个地方也特别多的回忆。我从来都没想过我会以这种方式，再来到这座城市。如果说其实当初的话再努力一点，再让自己的脾气好一点，再好好的体贴一下，也不会这种结果吧？是不是？这就是遗憾嘛。没有人生的遗憾就不叫人生了，是吧？当你真正的醒悟看明白这件事情的时候啊，就都已经晚了，往事不能回味啊。今天的话还是起得有点晚，因为今天在下雨嘛，但是现在的话雨还在下毛毛雨，咱们还是继续往前出发嘛。待这个地方的话也不合适，因为越待一天越热。昨天的话身上全部汗湿了，今天要去我姐和姐夫家里面，咱们去的话也不能说空手去吧，咱们买点东西过去。现在这个天气就这么怪，又一时下雨一时天晴。其实我还是蛮喜欢下雨的，下雨的话帐篷里面可凉快了。平安的话在外面，一早就在外面，昨天晚上就在这个地方搭帐篷。现在不下雨了，我们赶快收拾东西，不然等下雨下了又不好收了。嘿嘿，好，平安别叫啊啊！从哪过来的？我们从北京，你呢？我也是从北京出发的吗？啊！我一路上都没有看见过骑自行车出来玩的。啊，你还带了一只猫？啊，可以。你要带了个狗是吧？啊，走吧，走吧，走。走。我昨天就住在那个旁边。你昨天在这儿住的？啊。我昨天在那个前面县城住的。走吧。走。你不骑吗？好，那我往前骑啊。我这样推着比骑着还累。好。我到新安县了，这个地方以前叫函谷关。肯定有的朋友说函谷关不是在陕西那边吗？其实我们祖国有3个函谷关，所以说新安县叫函谷关也没有错。咱们现在是下坡了，不用推车了。哎呀，我身上全部都是汗湿了。往下出发吧。新安县。导航把我导到这个路上面去，这能推得上去啊？这个不行啊，这上不去。刚刚在宾馆里面洗了个澡，咱们今天晚上要去我姐姐家里面去做客，但是做客的话我们不能空手去啊，要买点东西去。买了2个礼品，
咱们等一下去姐姐家里面吧。反正东西也不多，但是这个也是我的心意，是吧？咱们去人家做客的话，不用空手去吧？等一下去看看姐姐。几楼啊？那我来骑。你牵狗，我来。没有。我都是到年底，一年到年了。7楼是吧？我每年都是这样。啊。后来，姐姐家的那个狗狗蛮好看的，好帅呀你！好帅。没事，我还瘦了。啊？能拍你们吗？不是我老胖。没有。有水形象，我还站起来。不。我坐那，我坐那儿，肚子肉上堆一堆，可难看。啊，没有，您别介意，您别，如果说您那个的话，我就没事，不弄脸，就拍拍姐姐你做的菜品好不好？啊，中。好，这是姐姐做的菜，这个菜是什么菜呀？这个叫麻酱面藕。好，我尝尝。这个是炒青菜，这个是叫糯米丸子。哦，好。这个是糯米丸子。行，好。因为姐姐不喜欢上镜，那我们就不拍了，是吧？谢谢姐姐，谢谢。这个呢是姐姐调的凉菜。这是调凉菜。很棒。来，那这个自己碗里盛点来。好，够了。麻的，辣的。好吃。可以不？可以。你尝尝。不要。你尝一口。真是不要。你尝尝我做，你评价面好吃不好吃？好。你尝尝评价怎么样？好吃。可以吧？喝。在姐姐家里面吃完饭呢，现在我走的时候，姐姐给我带了很多好吃的。这又吃又拿的。这个呢是橄榄油，这个底下呢是平安的狗粮1大盒，这上面是凉菜。你要不要入镜？这是小朋友。那个是他们家那个狗狗，和平安好像啊。憨憨。没事，你继续吃。真的谢谢姐姐，那我就走了，谢谢姐姐。没事。谢谢姐姐，麻烦你了。不麻烦。谢谢你一路上的支持，谢谢姐姐。没事，我这也没有好好招待你。哇，非常棒，真的，这些吃的就像跟家里面感觉一样，真的。因为我好多年都没有回家了，谢谢姐姐。没事，那以后要路过这儿再来。好，以后到宜昌以后给我打电话。好，那姐姐那我就走了啊。好，那姐姐那我就走了啊。慢点啊。好，拜拜。不用送了。好，拜拜。我都不下去了。好，再见啊。再见。到地方发个信息。可以。因为姐姐的话不喜欢入镜，咱们就有点，你们都看不见姐姐，不过要尊重别人是吧？咱们现在回去看平安去。到家了。这个宾馆是50-60块钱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咱们再洗衣服啊，收拾东西，休息一个晚上吧，把电呢全部充好。晚安呢，拜拜。